欢迎大家。各位朋友，晚上好。哇，小小真是天天秒进。欢迎大家，姬强。哇，欢迎姬强，好久没见你了。大家晚上好，进来的先预一下热，先预一下热。我们马上开播。等我先做一个话题。谢谢大家，进来的都交流一下，都交流一下，必须要秒进。哎呀，今天看到你的状态很好，叔叔太开心了。还在外边吃饭，以后要尽量少在外边。中午呢，我是在等着版纳的两个，也是直播间的朋友，他也是很久没有玩直播了，又要去陪唱，可不准跟人家跳舞啊。我泡点茶。我先把茶泡上。现在昆明基本上，哎呀，有人告诉我你这个跳的还好啊，你这个屁股的灵活性很好。还跳舞的时间还故意的，还故意的把头发甩起，你牛得很嘞，我家宝贝，太牛了，只是呢，感觉个太高了一点，好，欢迎大家，你唱歌呢，我感觉到的是唱流行歌曲还可以，对，唱现代歌曲，唱以前的歌曲呢，就稍微差那么一点点。你的声音就适合唱现代歌曲。个子又高嘛，又在那里扭的屁股啊，哈哈哈那种。你应该找个小个子的代替你一下。好，因为现在才7点钟，我可以喝点茶。这个茶呢，是下午没有泡够的。你唱歌的时候有个手机在录，你还知道？你知道录手机的是谁？对，说录手机的是谁？你看见他在录你了？
我这里保存着你扭屁股的视频。我说等以后你长大了我拿给你看，现在我给你看了你也感觉不就这个样子吗？等过几年那么让你看那是不一样的。欢迎大家，我拿着那个手机一看，那种风格肯定是他啊。欢迎大家，我已经收藏到 U 盘里边了。好，玉佳人思琪，晚上好，思琪。我已经拷在 U 盘里边了，对，那个要整藏。对，思琪还在。还在大窑吗？我要去了，你还在大窑，我就要去了。欢迎我们的家人们。怎么两个号是？思琪还是在大窑，或者是已经到瑞里了？对，大家好，互相打个招呼。大家呢？啊，又跑解告去了。如果是都没有关注的，都关注一下。下个月又回来了是吧？好的，那我就等你回来，等你回来我再去吧。下个月回来还有菌子没有啊？也说不清楚了。有的，我就是想去吃的菌子，吃的菌子。哎呀，大窑那个农贸市场盖的好漂亮啊，可爱我，小燕子，是吧？思琪，大窑那个农贸市场，哎呀，非常红火，生意太好了。小小，你这个身边呢，是有人经常，那么给我随时的掌握着你的动态。对，生活费便宜，生意好。连前边脸跟后边他都照了吗？怎么会这个不相信眼睛呢？他是360度的，连照前边带照后边，不然呢我怎么说小屁股扭的圆的？对。好，谢谢木马。感谢大家。大家进来的都可以聊一聊咱们现在的宣花饼啊。对，宣花饼呢是正在招代理，因为马上8月15到了。肉多，哎呀，还来个这样。那个动作我都不会。
钮的上边还下边还在画，欢迎。还明晚上还要去陪歌，嗯，我倒是希望你坐在家里边静静了，不要出去陪歌了，对吧？思琪走了吗？什么东西？哎呀，这个七月七都要快到了。美丽女人，你好。因为刚开播呀，我们还是今晚上我是吃的菜比较多，还是要先喝一点茶综合一下，不然的话。思琪，接告最近听说老是下大雨是吧，你要注意安全的。嗯，那接告离瑞里还有那么远的呀？对，赶紧趁着大家刚吃过饭，我们就先刷刷屏。思琪，你姐最近在昆明的情况怎么样？只是有一天呢，这个玉米给我讲，生意好得不得了。好，欢迎大家，孩子的爹。嗯，好，预言。好的，以后你教我跳，但我跳是上边跟下边协调不了啊。我看你的手还在那里哈哈，那个屁股扭的还是挺协调的啊，我倒是不会。哦，你这个身段还是灵活的很。欢迎我们的家人们，我们淘宝继续在做活动，再继续做活动。那么现在呢还是在预定，只是比上个月的预定呢每一盒又多出了几块钱，我们再有个半个月左右呢，我们就准备准备恢复原价，恢复原价。请大家请大家呢要抓住机会，抓住机会。现在这个时间段呢就是给咱们的好友们，那么开启了一个方便之门，可不要到时间了，八月十五来了，你又想送亲戚送朋友了，你这个觉得怎么就这么贵啊？这几天呢，今天呢是咱们怎么看不到你的头像呢，小小？今天呢是咱们以前一直播的老朋友常文，那么到咱们这个工作室来聊了，吃吃中午饭，聊了一下午，那主要是也是就是聊的也是。
电商这一块的。去年到今年，以前传统的电商，这些微商都死了很多，死了很多。那么今年呢，那么又有很多传统的这些微商呢，就转型做 APP。所以说呢，我经常呢在这个直播间给大家提醒，那么现在呢 ，APP 遍地都是，那么让大家呢搞得眼花缭乱。对，到底是哪种 APP 适合自己？自己的手机啊，也装不下那么多，也装不下那么多。所以说很多人呢都在问我凯哥在懒人，很多朋友都在问我，我说因为什么，以后呢它就是一个共享和分享经济时代，那你一定要具备一个敏锐的眼光，要对 APP 进行后期和前期的分析，要知道这个公司的前期是干什么的，那么他有什么能力，对吧？和背景，要把这个 APP 的背景给他了解到位。那你在这个这个识别上下点功夫，一旦跟他玩的时候呢，那么你就可以用心给他玩。互联网它是非常残酷的，你必须要在头上玩，你要在脚底下玩。对吧？肩膀以下玩，那你最好是不要玩。就像现在呢，还有很多人说，那么去玩淘宝啊，玩这个天猫啊，对吧？那么为什么玩的时候呢，玩着玩着就不玩了呢？因为跟不上前边的人，你和前边的差距太大了，对吧？差距太大了。就像我们做一直播也是这样的，新的朋友呢，那么来了呢，总想到我一开播，总想到有很多朋友进来支持，我一吆喝都有人来附和你，那么我一卖东西都会有人点赞，有可能吗？对吧？互联网它是一个长期链接，你还要有互动的理念，对吧？要有互动的理念。葛老官你好，如果是你没有互动的理念的话，那你到哪里想吸点粉都很难，想得到更多的传播它也是很难的。所以说呢，我们网络和生活当中它是非常有区别的，对吧？生活当中你老哥们儿、老朋友，对吧？三个月两个月不联系以后他还是老朋友，这个网络你敢离开一个月试试，对吧？你敢离开一个月试试，马上都没有多少人认识你，这就是网络是非常残酷。所以说每一天呢，风兄得要花精力，还要花一部分的资金在这个平台上积蓄的玩，对吧？我们也不叫烧钱，对吧？一个月烧个1800-2000块钱，这个不叫钱，这个不叫钱的。那对，就看你抱有什么目的啊，什么想法，对吧？首先在玩的时候呢，你都要给自己制定一个目标，我想玩到哪个位置，那你肯定会开心的。如果是你没有给自己制定目标啊，你就感觉到这越播越没意思，越播也没人，对吧？我天天讲，天天讲，讲来讲去还是老套路，对吧？人也还是那几个人，是不是啊？那你就感觉到没有意思，没有意思。所以说直播呢，有时间内容它只是存在一方面的，内容只是一方面啊。那么坚持不断的直播，能够长期呈现，那让你的精神足以可以感动一部分人。那么大家，你像葛老官，我们两个呢聊的时间比较少，对吧？我看你的直播呢也看得少，只看了几次，但是呢都有这么长时间，大家都能看得见，那你这个感觉都不一样的，对吧？感觉都不一样的啊。
那你如果是你打个比方说你是刚刚注册的新的朋友进来是吧，那感觉的又是不一样的，那就是不一样。你只能长期坚持了，那可能呢你才能被更多的人认知。有些人虽然是没有跟你说过话，没有链接过，但是内心都把阁老倌装进去了，对吧？特别是新朋友一定要有一个韧劲儿，还要给自己制定个目标，我想玩到哪个时段，我想达到一个什么目的，那你这样就好玩了。我们呢就开始就给自己制定了目标，这个目标呢也就是说我全当是给自己的产品产业做代言的，对吧？就是给咱们的产品做代言。因为我们的产品呢，因为没有实体店啊，对，大家都知道我们的产品呢是没有实体店的啊，我们都是通过网络上寻找的大型的小型的客户合作啊，我觉得这样就是非常，对我们来说是啊非常好，也达到了咱们的预期目的，也达到了我们的预期目的。如果是刚播一来你就会被大批的人认可你，首先咱们对吧都不具备过高的颜值，也不具备多知识面的主播，对吧？我们就是一个手艺的，说白了按社会上来讲也就是一个工匠类的，也就是一个工匠，你就会的手艺嘛，然后呢年龄大一点嘛，也就是人生经历的多一点，你就把这些经验给大家传递过去就够了，多给年轻人打气加油，让年轻人更优秀，是吧？那咱们直播的宗旨和意图几乎上都能够实现，并不是说我们开个直播每一天在这里浪费精神，还要这个上里边充钱，那我们值吗？那我们想来想去你肯定不值呀，对不对？但是你要想你花少许的钱你能交到这么多的朋友，这些朋友你说我就像人家广告公司一样的，好，小小那些广告公司你头像呢，小小那个广告公司想买一个真正硕举的粉丝要花十多块钱才能买一个，到工商局，到房屋中介，对吧？房屋中介的呢都被那些装修的，我呢前段时间是谁呀把我，怎么可能是填错号码了是咋回事，把我的电话填到房屋中介，天天会有人给你打电话让你去装修房子，哎呀烦死你了，就是这样。好，甜甜你好。所以说呢这他们呢有些呢实时数据都是要花钱买的啊，要十块钱十五块钱一个，那我们直播里边认识的朋友呢，你们的价值能跟金钱成正比吧，是吧？你们的价值远远高于十块二十块，对吧？甚至几千块，有些朋友他能够认可你，他就不断的在他的朋友圈里边以后可能瞎搞不得，对，以后呢这个大数据时代呀都把你这个都把你那么录入的清清晰晰，对吧？那现在呢已经开通了很多大数据的，以前呢只是身份的一种这个这种这个链接和查询，现在呢这个大数据时代出来了以后啊，那么人脸识别，对吧？你今天在这里，你看这一次，这个重庆的保时捷，对吧？啊，那个美女，啊，你看见电视了，对吧？重庆保时捷美女，你看看，老公当个派出所的所长，这么一下子被他的一耳光，就打的，说不定老公也已经立案调查了，已经立案调查了。
对吧？开着价值几百万的跑车，然后住着六七百万的豪宅，你说这个哪有美女呀？个老官，是吧？所以说呢，现在的大数据时代，你这个开玩笑啊，一梳理进去，你的家里边的前两代后两代都在里边的，都在里边。所以以后呢，一个人走出去，他并不是只代表了你一个人，他是代表了一个家庭和一个家族，对不对？他整整的是代表了咱们的一个家族。这个中午啊，这个本来是想眯息两分钟的，结果呢就咱们版纳的直播好友呢就过来了，他是做禅文产品的，做禅文，可能小小听说过。对呀，那跟你现在风格又错了，所以说我要保存好，等你走向社会的时候拿给你看，对不对？现在给你嘛就删除了，删除了就删除了，就没多大意思了。因为现在你不管是去哪儿唱歌啊，不管去哪儿的唱歌，对吧？你不知道别人的手机都在咕，你知道吗？对吧？嘣嘣嘣就发出来了，好看的、搞笑的都被别人上传到什么抖音啊、快手啊等等其他，然后再通过抖音、快手保存若干年以后，这个东西拿出来就很有说服力，很有说服力。现在在很大程度下呀，那么就是尽量的在公众场合少露面，少露面，尽量不要让自己的数据泄露。已经装到 U 盘里边了，你这个，对，我那个 U 盘是专门保存小视频的，搞笑的。有一次我还不是在喝酒，喝完酒以后啊，我就在唱那个铁道游击队的《铁道游击队之歌》。哎呀，那种喝完酒啊，疯狂啊，跳着舞，伴着舞来唱。对，伴着舞来唱。结果呢，有一个朋友呢就给我录下来。我说赶紧发给我，赶紧发给我。那么等他发给我的时候，我说拿过来我看看你的原版，我拿过来我顺手就给他删掉了，只有我有啊，他就没了，对吧？我把它保存在 U 盘里边，哪天从 U 盘要转出来，现在要转嘛，你要插 U 盘的嘛，它不像是照片，对吧？在手机上，哇，香茗传奇，晚上好，思琪，你今晚上不播了吗？思琪，思琪他妈，哪天灌醉，灌多了就会唱了《铁道游击队》。西边的太阳就要落山了，巍山湖上静悄悄，就唱这首歌，那个要带表情，要带舞蹈，哎呀，那不得了，非常震撼。扒上了飞快的列车，对吧？你那种嘛是在
霓虹灯之下，哎，摆摆手啊，扭扭腰啊，那这是太正常的了，太正常的了。嗯，好，各位家人们，晚上好，哎，晚上好。我们丰兄的直播是从7点到9点，2个小时，啊，每一天，哎，能坚持的，我们都会毫不逊色，天天都在和大家见面。如果是有特殊的情况呢，我们也会偶尔的休息1天到2天，但是我们已经是感觉到从互联网新媒体这个直播平台上啊，我们受益匪浅，因为交到了全国各地各种行业的兄弟姐妹啊，还有身边生活当中的，嗯，哎呀，没听断断续续的，你也知道的，那个录音的嘛，只是15秒嘛，对呀，啊，验货老弟，对吧？录音的都是15秒，你这个也听不，15秒一首歌根本就听不完呐，对吧？根本就听不完。只是看着那种兴奋的样子挺可爱的。哎呀，那种哎呀表情啊，对吧，进入交涉的那种表情，哦，太肉麻了。哇，今天昆明还是多多少少呢，还是有一点啊，还是有那么一点啊闷热的感觉，哎呀，还是多少有一点闷热啊，有可能是不是我早上用花生和姜打在一起，那么是热性的东西，让我们的身体里边的热量啊释放。对，往年咱们是怕冷的，那么最近几年呢，我们感觉到啊，咱们呢就是说呢，冬天也不是怎么怕冷了，哎，有时间冬天也就是穿一条裤子啊就过冬了。往年冬天要穿啊什么保暖内衣的，保暖内衣，今年就没有这么回事了，哎，去年也没有，可能就是早上啊，要么花生加一小块姜，加点红糖，嗯，加点红糖。就这样喝啊，确确实实促进啊，这个人家王耀华不讲吗，冬天的病夏天治，夏天的病冬天来治啊，所以说人呢身体健康的重要性啊，啊真的是啊，你不天天提啊，不天天敲金钟啊，很多年轻人他都体会不到，嗯，体会不到。等听到身边个别好友有什么痛苦难受的，那已经是晚了，对吧，那已经是晚了，嗯，所以说我们呢平常呢多在直播间里边多敲警钟，让大家呢对食品安全都有一个理念啊，都有一个理念，哎，那么还有一种呢就是要加强锻炼，对吧，加强锻炼，最好的锻炼时间呢实际上早上呢是6点半，嗯，6点半到7点半之间，实际早上呢运动1个小时足够了，因为你跑步，哎，你可以跑上个半个小时呢，你可以站到那里运动10多分钟。早上我一般是7点钟起床，我起得太晚了，嗯，哎，那么在我们家旁边的小河沟旁边站到那里喝喝新鲜空气，嗯，对，那么7点钟起床呢就不刷牙不洗脸，就先出去跑，哎，先出去跑，哎，跑到个20分钟，站到那里，那么做做运动，甩甩手，哎，压压腿啊，拉伸一下身上的韧带，然后呢再慢慢的跑着回来啊，跑着回来，洗洗脸，刷刷牙，哎，8点多钟，对吧？哎，那么将近8点多钟，那么蒸一点东西吃，哎，打点
这个花生姜一喝，好，这一天的精力啊是非常的充沛，非常的充沛。什么中国平安综合金融，哇，你这个名字综合金融厉害。嗯，金融还有综合的，还不是单一。嗯，所以说这个身体，前段时间我就是说吃桂圆喝咖啡，现在给我看见这两样东西我就害怕，对吧？一看见这两个东西我就害怕啊！你看这个咖啡拆开了就在这儿，老是有朋友来了喝，我一点就不敢再喝了，那牙疼的给我疼了一个月，哎呀，疼了一个月呢，让我减肥减了4公斤，4公斤呐、啊！你要想是五花肉现在都卖27块钱一斤啊，4公斤可想而知也是100多块钱的呀，对吧？我身边有一个战友掏了8000块钱去减肥，嗯，90斤减到70多斤，嗯，减到70多斤啊。我告诉他怎么减肥啊，上面就是森林公园，对呀、啊，但是你现在肯定早上你起不来呀，对吧？虽然你上学的时间是个习惯起得来，现在放假了你就要睡懒觉，我知道当学生的我都理解，对，当学生的都是啊，好不容易逮着休息了，我就是要睡觉，嗯，就是要睡觉。年轻的时候啊，嗯，那么都是自己最幸福的事是什么呢？年轻的时候就是说，哎呀，我能好好的睡上一觉，嗯，因为平常上学的瞌睡老是不够睡，啊，老是不够睡，嗯。我以前就是上学的时候也是这样。好，大家注意的，我们现在呢淘宝有上新品，大家都可以进去呢，都可以进去，那么对我们的产品呢进行一次熟悉，嗯，进行一次熟悉啊。老是早起了6点半就醒了，但是醒了嘛，你又不想起床，扭扭脸又睡着了，对吧？扭一下脸就又睡着了。我知道年轻的时候我太知道了，嗯。这个就太清楚不过了。能睡到个自然醒，那是最幸福的。但是锻炼惯了也是好事啊，锻炼惯了，那你一天早上不去跑步，你心里边总是感觉到不对劲儿。刷2分钟屏继续睡觉，嗯。哎，最近这个你阿仁叔叔跑哪去了？你这个思琪娘娘的男神呢？哇，你这个也太厉害了，要控制呢，对，要控制呢，可不能小女孩家吃的太胖，但是也不能偏瘦啊，因为你的个子高，我看着你还是。哦，天天在的，我就说好久没见他了，嗯，还是啊，男神，
在的时候呢，你思妻娘娘啊，才有兴趣。你真的是16号过来呀、啊？是怎么说？要么就约约到楚雄呗。你从你那里坐高铁，坐动车，坐到楚雄。对呀、啊，你要么就25号都有开学了，想出来玩又玩不了，对吧？往甲南。想出来玩就没机会了。对呀，他就在那里直接，我是从丽江走的时候，他是直接就到昆明南站了，直接就到昆明站。那你这坐的就是那种慢的动车，是不是？一个小站也要停，一个小站都要停的那种动车，是不是？我去再烧壶水。哦，没有人买票就不停车。哦，原来是这样。喝水喝得挺快，从鹤庆坐动车3个小时，那我从丽江坐过来也就3个小时。今天这个我都感觉到这个眼睛怎么有点睁不动睁不动的感觉，是哪儿的问题？这眼睛老是感觉到想睡觉，想睡觉的。
贺庆没站呢，我去的时候也没见的，也没有发现贺庆有站呢。哎，你最近去不去丽江啊？你去的话，你去到你那个阿姨那里，她那个做那个丽江烤鱼啊，那非常好。耀华，晚上好。我跟她说了，我说有个侄女，哎呀，这个到丽江啊，她说丽江的东西好吃，她说你让她来我们这儿更好吃。就在丽江大学旁边，丽江大学对面嘛。好，耀华老弟，晚上好。耀华老弟，你说那个谁呀、盘锦那个大米呀、那种大米呢，它是在这个纬信里边是没有优势的。对，他我看他给我发了什么66一袋10公斤，那么云贵川的呢要加上个多加3块钱的运费。多加3块的运费。贵倒是不贵，那么问题是你赚什么钱呢？你从东北再把大米发给人家，你说你能赚多少钱？真的，这个是现在的生意啊，是这么困难的。拓展销路，一定要上平台，一定要上平台的。如果是光靠在朋友圈的话，那就不行。光是在朋友圈，你能一年卖几袋大米呀？一定要找到一个好的渠道。今年一袋还没卖出去，等我的吃完了，给他这个，因为你把微信推广给我了嘛，我去买2袋，4亿多，哎呀，4亿多，按50就是2亿金币，1亿金币，10万，我看1000块是10000。10万是10000块钱，10万，10万，100万，1万。丽江大学是在玉泉路，你家是在祥和购物广场，走路10多。
对呀，你想吃他那个烤鱼，到时间我让他发个位置过来。你可以尝尝它的烤鱼，非常独特，非常独特。耀华今天晚上想给大家分享点什么内容？昨天晚上呢，给大家分享了一个就是腰椎间盘突出的问题。有人提问，哎呀，你自己分享啊，先分享，一有内容嘛，马上对有人对症下药。对，今晚上人少，大家都还没有过来。白煮的家常菜，白切鸡，你一个人就能吃半只，一个人就能吃半只，我也敬佩你了。最多吃上几块还可以，你要敢吃半只那就得了啊，对吧？我再看一下资料，今晚上人都去哪儿去了？我再看看其他主播的数据，看看其他主播的数据。的确，是最近呢，是很多人确确实实是不玩了，有一部分人也是在断断续续的。那靠前边的湿气重，脾功能不能正常工作。哎呀，我现在啊是这样的，耀华，我早上呢就用红花生，加糖，加一小块姜，那么打了以后喝花生姜，然后呢吃点早点。
哇，感觉到是这个现在呢，身上的热度是非常不得了的。感觉到经常是温热温热的。哦，寒冷啊，就是让胃失去动力。怪事儿。好，会有。我这体质不吃姜，不吃姜，我冬天冷啊，我怕冷。我就是吃姜呢，才感觉到热。你不要看我这个结实，但是呢，冬天怕冷。这些太牛叉了！不是一般的，对，又怕冷又怕热。所以说早上呢，还是吃点姜，哎。哎呀，这个水鸡，今晚上人都跑哪儿去了？舌苔白还是黄？舌苔是正常的，就当着屏幕看不清楚。再说了，当着屏幕抻舌头也不雅观呐。小姐啊，过来一下。哥揍一下你，啊，自己看，我的舌苔看了是正常，对，还可以，因为冬天怕冷呢，夏天肯定要多把姜吃了，啊，这样呢可能就好一点。
我就是不敢呐，啊，就是害怕我们家的宝贝啊，嗯，哎呀，这个女的都能火呀，我也是醉了。说说现在的网络呀，真是这样，嗯，温补讲究平衡。哎呀，现在的生活条件呢，跟以前不一样了，好，今晚上好像是我们的人都去哪儿去了，我们就也可以轻松点，好不好？小小还有耀华老弟，哎，耀华老弟，哎，该怎么讲你就讲，讲了以后呢，它有什么好处呢？讲了以后，我们有很多人就会看回放。拿点酸梅汤，好，你赶紧去吧。哦，你坚持八段锦。好，欢迎水罗。我现在不是，我们周围有几家这个饭店，到这个时间段呢，他们是都是送酸梅汤喝。哎呀，谁家有我就去谁家吃饭，我就爱喝酸梅汤。就爱喝酸梅汤。挺好的，酸梅汤开胃啊。早上喝红糖，红糖花生打在一起吧。你看见你朋友圈了？我跑十分钟。好的，赶紧去吧，去吧。赶紧去拿快递，不存在的，不存在。十分钟，好，C罗。399的真爱，他妈的，太牛叉了。人家现在一个美女的真爱都有399，真的牛叉。
这个不行，都五十几，守护才只有200多。我们小小将来肯定比这些人厉害得多，肯定比这些人厉害。哎，这是怎么坐上去的？看不懂。看不懂这是怎么坐上去的。一个粉丝都没有，这个还在排那么厉害，对位倒好，我的按不动啊，我的肚子上的肌肉太硬了，我总是在那里这个按不动肚子。对，我自己也在考虑，就说按的时候呢，让自己呢，按的时候呢，让自己放松，但是放松不了。放松不了，按不动。哇，按位是吧？甩手功对脾胃都好，好。甩不要按，是要甩手功。我再看看今晚上人少，我们两个人先聊着啊。这个水罗进来的没说话就跑了。水罗，水罗也去风骚那里，还去搞一搞。观察一下动态。不错不错，这个人气确实很旺。700多。了解一下其他朋友的直播。
确确实实有些人你不服就不行。对，我现在这吃饭是时间观念是非常那个非常好，坚持的非常好。你敢不坚持，你就没有这么强的身体。汇合成海，对，饥一顿饿饱一顿的，那是对身体是不行的。对，我们是按时吃饭，早点，特别是早点吃的比较丰盛，鸡蛋、馒头、糕点、水果、花生、红糖打的浆，早上吃的丰富，晚上呢又不敢吃，晚上还不敢吃肉，是吧？这段时间注意了以后啊，对身体是非常棒的，对身体非常棒。晚上，对，晚上几乎上我就是吃一点点啊，一点蔬菜，还不敢吃肉啊。晚上呢，也以前呢老是晚饭呢有很多人请客，按参加饭局，一参加饭局呢你就控制不住啊，那就无形当中，因为你点的都是你自己爱吃的，对吧？你点的东西都是你爱吃的，那么你忍不住就要多吃，忍不住就要多吃。那么现在呢，能推掉应酬尽量推掉应酬，你推掉应酬呢，你才能推掉很多种疾病啊。你再吃一顿饭，在饭桌上坐三个小时，对吧？从开始到最后说些都是无用的话啊，实际吃饭也就是半八个小时一个小时都能解决的问题，但是你要去应酬那就不是这样了，那就不是这样。因为今晚上可能大家很多人呢可能是有事儿啊，有事儿，咱们直播间今晚上的人呢很多来一头，刚开播的时候半个小时之内哗啦哗啦大家来，有些打的招呼走了，就走人了。打的招呼就跑了。所谓的辟谷，对，我从来我没有这个毅力，没有这个毅力。很多人说让我辟谷一下，我说我是没有，我这个饿的到时间清口水躺。那是绝对耐不住的。
你也不赞成辟谷是吧？我最早你也知道的，在这个吕志丹，哎，他直播的时候呢，经常在推广辟谷这个事情，经常在推，我就坚持不下去。包括去年他来到我这里，包括去年来到我这里，哎，他说让我应该辟谷一下，把身上的毒气排一下，我说那我没有这个毅力呀，我说那你就不排了，就不去做了，就顺其自然吧。反正我们现在的身体呢是非常好，对呀，你病都病成那个样子，你还辟谷，再辟谷来辟谷去，辟谷他们说主要是有个好处就是什么？排毒是吧？主要是就是排毒。啊，人是不是思琪给你传达了？我说我好久都没见你了，是不是你在忙着搞雕刻的？整了半天，我们家的小宝贝呢，就把你的马就给卖掉了。他说他天天在思琪娘娘那里。我说他不在，你思琪娘娘就没办法直播。我说必须要有男神的守护。好，粉红女郎。没听她说啊？哎呀，那证明我们两个是心有灵犀呀，心有灵犀。你记着到时间啊，这个8月15呢，我们这个8级以上的真爱呀，哎，要给你送2盒鲜花饼，到时间你记得报地址来。辟谷是不可取的，对对对对。我们中医王耀华6级了，升到8级很快的，一个月就升到8级了。今年的8月15是几号啊？到时间你在思琪那里是几级真爱了？到时间我给思琪说说，让他送一块吊牌给你。12级了，好，那到时间我就说你这个12级的这个老真爱，你要多送点吊牌，送一个玉牌给你，不能小气，对吧？哎，你今年你感觉的那咱们上去的2款芒果，你感觉的最爱吃的是哪一款？小贵妃呀、对，天性之母是父母给的肾，对。你感觉的小贵妃呀、是大的那个金芒、金黄啊。后天之母是胃，那你就不能吃了，肯定啊，那你就要见马克思去了。往往人为什么就一下子就亚克西了呢？就是吃不下去了，最终饿死了。就是这样。好，欢迎大家来到咱们的淘宝直播。那么我们淘宝直播呢？就是还是老规矩，还是老规矩。现在呢，咱们还是在坐着，哎，那么预日，哎，这个预售，咱们有预告，大家都看看好预告，
这个预告呢是针对咱们的长期支持咱们的好朋友搞，哎，搞一次预售活动，因为大家中秋节呀，免不了去送礼呀，走亲戚去见朋友，所以说我们在这个时间段呢，我们就给大家开启了啊这个预售的这样的功能。大的更可口，小的剥一个还没过瘾的没了，没过瘾的没了。哎，大的呢，你一个吃了，哎呀，就非常的有满足感，是不是？哦，相师相侄，是不是你我弟兄，是不是都有这样的心态？虾虾，嗯。我就是这样，吃小的不过瘾啊，好不容易剥开了啊，一嘴没了，嗯，对，好不容易剥开了一嘴没了，就是大的，哎呀，那种夸夸夸夸啃半天，嗯，好，苏薛，哪有排毒的啊？辟谷没有排毒的，是吧？没有排毒的功能，辟谷。好，苏薛老弟，晚上好，美食味道。对，我们正在和这个耀华中医啊，在探讨辟谷对身体有害还是没害这样的话题。辟谷也要根据身体的重要性，嗯，根据自己自身的啊身体体质而定，可不能说是你看到别人辟谷了，你也就辟谷了，对吧？在七夫老家平安，怎么了？老家那边，广西那边大水。对，大家好，洛山，哎，你的老家到底是洛山，到底是洛山的，是广西的吗？哎呀，这整了半天自己兄弟，你这个老是啊、哦、这个就对你就不了解。洛山是四川的，对。峨眉发大水了，我们云南这两天是下暴雨，但是还没有，不存在淹。祖籍是洛山的，哎呀，你这个早就对，可能是人家说过三代以后啊，你就不是了，嗯，你就是成都人了，没主意看。欢迎大家，没有关注的都关注一下。对，我们的淘宝呢，每一天就按时给大家开放，那么让更多的人能够进驻咱们的淘宝直播。过一久呢，我们也会开通，哎，这个浮现权，对，让更多的人进来。我们8月15之前呢，尽量呢把我们的淘宝啊上升到一定的层面上去。那么开通浮现权，到时间还给大家发点优惠券。嗯，广西是，哦，广西等于是外婆家，对，广西是外婆家。哦，是在小凉山。那你的声音没有凉山一族的那种声音啊。小凉山。你是在黑龙江生的是吧？粉红女郎，你是在，对，在这个在黑龙江生的，
最后呢，又回到了成都。哎，所以说这个籍贯兵团跟着兵团走，是的，确实复杂。以前对，在大院里边都是专门有一批这样的子女，啊。以前呢，因为是来回的换访调动，来回换访调动，所以说呢，就造成了，哎，那么父亲在部队，只要一调动，那跟着一家都走了，嗯，对。所以说你这个就没有这个大凉山那边的口音了，嗯，就没有。有些人说话对这个，特别是哎军队干部的子女啊，说话呢都是四不像，很难判断他是老家是哪儿的。对，今年怎么还在这里刚刚入学，学两句当地话，明年呢就又要跟着走了。好了，阿仁，你该忙就忙你的。阿仁，我只是今天这个思琪来的时候呢，我问了一下思琪，我说好久都没见阿仁了。大凉山是在金沙江吗？距云南100多公里。不止吧，小凉山、大凉山是离那个香格里拉100多公里吧，离昆明恐怕还是远的。香格里拉是大凉山哦。89591915淘宝直播的 IT， 淘宝直播的 IT， 好，大熊猫的保护区，嗯。啊，哇，你这个是一来就喊李整啊。好的好的，李整，李整就李整，反正是作者也是正在这个你耀华叔叔，嗯，挺准时的，在探讨，嗯，在探讨这个辟谷对身体好还是不好的。哎，那么你苏薛叔叔来了呢，就开始分析他的，就在详细的了解你苏薛叔叔的历史。对啊，父亲是乐山的，母亲呢又是广西的，从小呢又是在东北生的，现在生活在成都，嗯，历史复杂，嗯，历史复杂啊。这要让你入党的话，你这个历史这么复杂是入不了党的，当你的介绍人也是很难的，嗯。对，今天呢我们家小宝贝呢，哎，给我从他家的
亲戚那里，他家的一个亲戚呢，也是79年参加了越战，那么从他那里拿了一枚纪念章，那么包得非常好啊，就寄给了叔叔。结果是79年自卫还击作战，中苏边境黑龙江远东市场飞扬好。我们飞扬太好玩了。对，你我妈说了，不让我跟傻子开玩笑，不让我和傻子玩。哎呀，这水螺是话都接不上了。你们这些年轻人聊天太有艺术。成都，哎，对呀，成都的美女真的多。哎呀，我有时间去成都，我就不想回来。轮椅上的水果姐，成都的美女她真是好，成都的美女呢，你将近37、38岁看着就像20几岁。哎呀，有些结过婚生过孩子的，她那个皮肤好啊，成都的女人好啊，水果姐呀。我原来一直想的水果姐是广西的，整了半天是咱们四川的美字，是传美字。对，多宣传一下当地的，每个地方的这些风俗啊，这些也是可以的。对，大家聊天呢，就可以通过聊天对其他省份进行了解。84年那个也已经忽悠回来了。好，没有啊，成都才出美女的。哎呀，你不懂了，男人呐，你还是医生啊，这个阴阳阴阳，对吧？男性为阳，女性为阴，对吧？阴阳结合，那么这样就跟身体你要调阴又调阳，对吧？这个你要调的，没看得见呐。你关键你不在成都啊，水果姐你是在哪儿的？水果姐，在金沙江边的呀。对，咱们说话的时候可不能阴阳怪气，容易内分泌紊乱。对，那个这个咱们的这个社会当中啊，是存在这样的，雄性和雌性，这叫阴阳。对，以特别是男人一说到美女，哎呀，眼睛都会发亮。没听说过，美女多。金沙江，金沙江边远呢，瞳孔放大。没有吧？像我们这些年龄不存在了，对，诱惑的年龄已经过去了，对。诱惑我们的年龄已经过去了。你说赶在个20多年前嘛，那还是可以的。对，现在都不行了啊，人。啊，你在流沙河边上。苏轩，你知道流沙河边是在哪儿的吗？对，可以咱，因为我们刚才呢给这个耀华啊，我们再分享一下啊，就是今晚上的话题呢，再分享一下这些辟谷啊，那么适合哪些
这个人群是啊，那么推是好有好处和没好处，我们两个一直在探讨这个事儿。实际上，耀华呢还是不主张大家去做辟谷的这样的，比方说调理身体啊。苏学，你说这个水果姐说是流这个叫什么沙呀？什么沙河边上，他说，对，他在流沙河边，成都有个流沙河边吗？对，我们聊一聊就改一下话题，反正直播间是我们自己的，想怎么聊就怎么聊。那么有人啊，咱们就聊一下身体健康的事儿。哎，大家咱们直播间有没有那么辟谷过的人，大家谈一下感受。金沙江啊，是流沙江啊。金沙江还是有点远呢，离这个鹤庆。好，你这个说说辟谷有什么好处？对，我们的耀华也在。我们耀华老弟是不主张大家去辟谷，辟谷要14天。好，飞扬好，排毒。但是你不辟谷排毒的这个方法也很多呀。啊，就是辟谷就是为了排毒吗？辟谷21天，好，耀华，你可以把你的观点，对，给大家说一说。C 罗好。能够彻底排毒，要先体检，要根据身体的情况去辟谷。七里了，对，水罗，对呀、啊，你本身都瘦的剩最后这个一口气了，你这个还去辟谷去？对呀、啊，那怎么行啊？对呀、啊，你管你看嘛，啊，人就说的很对，对吧？你怼24天，对，七里了，里长。哎呀，你就饶了我吧，不要站得太直。辟谷一次，体重下降15到20斤。小小出去拿快递了。你学的中医里面理论当中没有辟谷，恢复后体重恢复10斤，那就是又是，就是说反弹了嘛？一天，好，阿仁你介绍一下，我是没有辟谷呢，一天我可以坚持。辟谷是道家养生。好，让阿仁说说一天怎么辟谷，早上起来怎么辟，我看我能做到不能做到，我体验一下。一说10多天我是耐不住的，最少都要1周。只喝水，一天只吃饭啊，一天不吃饭，光喝水，喝茶可以不可以？飞扬好。
辟谷，那就是自己折磨自己了。关键是折磨了以后，男性要辟谷两周，不是？哎，苏萱，你辟谷了以后，你现是什么症状？肚里有油，喝茶效果更好。那一天就从早上起来就开始喝茶，不吃饭，好，喝到晚上。对，我试试看看能不能坚持呀？不能喝茶。嗯，啊，一天我试，我可以试。如果喝一天的话，早睡早起。对呀，你饿得没劲了，你就睡呗。我受不了，飞扬，对，我感觉的是受不了的，嗯，感觉受不了啊，一天，啊，要是可以喝茶的，我就可以喝茶，早一点茶，去租的茶，好的，哎，你去看看宝贝，他还在我这儿的呀。对，思琪还在排的上边的。哦，正常的人最好是每月有一天不吃三餐。你不是去找思琪去的吗？思琪在我这儿。嗯。做一周。对呀，我也想做，但是我没方法呀。你要教这一周是都用什么？你不可能一点都不吃呀。光喝水呀。只喝水。一星期连菜汤都不能喝，小豪，晚上好，小豪。我感觉辟谷不是这样的，哪有只喝水的呢？饿成皮包骨头，哦，你是辟谷团队协会的，没见过，你以前没给我说过呀，没给我说过你是辟谷协会的。沈豪，早上好。美国的枪击案是经常，我今天给小小在聊天的时候啊，我还专门给小小交代，这个枪支对于美国来说是非常泛滥，因为你只要具备条件就可以买拥有枪支，所以说枪击案呢经常频发啊。哦，日本有800多个辟谷协会。哦，这个辟谷还真的还怼成协会，所以说枪支泛滥，你出门呢要注意安全。你可一般情况下可不要到不熟悉的地方去。对，那里熟悉了以后再说。好，张燕毅，你好，张燕毅。好，你的微信我已经记着了。嗯，日本可以说是世界上的长寿国。
对，一天，你说这一天光喝水，是喝白开水，还不能喝茶。你在旧金山的南边，今天去德州一趟，就经历了枪击，看见没有？打死人了没有？要干什么事儿？打死了20多个，哇！说美国这个霸权主义，天天他妈的他在全世界捣乱，最终连自己的国家的安全都得不了，你说这种傻蛋！这种你说这孩子们出去求个学，你国家都不安全，你确实是很害怕。啊，那你说这个真的，这个美国呀，它枪支泛滥，是真的是很头疼。安全呐，你虽然是在外边，但是呢，哇，你还刚好在那一栋楼上啊。从1楼打到5楼，你还跑得快呀？那你最后咋跑出来？那不是后来吗？肯定下边的一幕嘛，就是警察封锁现场。对，隔壁有个小朋友在。对，他一家伙跑到楼顶，命大，以后这些危险的地方可不能乱去了，不能乱去。今天中午我还跟小小在探讨你在外边的事儿，我说一定要注意安全。咱们去是求学的，学知识的。可不是去看热闹。上楼顶，哎，万一人家追到楼顶呢？小骨头老弟，谢谢小骨头老弟，不要抱侥幸心理啊！人家打到5楼就跑了。啊，那你万一人家就也会有这样的想法呢？最好是趴那儿不要动，找一个死角趴到那里。他没楼梯，中国的有楼梯，他们那里没楼梯吗？你怎么怼上去？对，国人都喜欢热闹围观，到了美国，这个毛病一定要改，他不能感觉的是新鲜，啊，那个枪，那子弹可是不长眼的，对，子弹是不长眼睛的。可不能开玩笑。好，我们丰胸淘宝直播，现在呢仍然还是在预售，搞的这样的活动。最近2天呢，有新品上市，啊，过2天呢，我们就要开通浮现，因为8月15快到，一个梯子架上去，把楼顶上的孔堵住就可以了。你才去了几天呢，你就这么有经验，啊，看起来很豪，以后是做外交应该是没问题的。去加州去大学，请人翻译驾照，驾照要翻译成英文吗？
啊，你还准备在美国要学开车？绝地逃生。哦，你厉害，生蚝啊！你还要在那儿学开车，开，就翻译一下驾照开车，也是共享车吧？是不是共享的？就像咱们国内共享车。有车，那你这个要随时就要有导航，嗯。还要把驾照重新翻译一下，那你回到国内了，再重新再翻译过去，就倒腾吧，嗯。那你说他们办公室里边肯定死了不少。这种真的是害怕，这如果是。种族仇恨，那难道说那一栋楼里边全是黑人吗？害怕这个，真是这样的。我家有一个邻居，啊，就是安家在美国，回来说呀，让你说的真的是非常恐怖。说的非常恐怖，那个枪声是经常是咔咔咔咔咔。不在家吗？喝不喝？你也什么都坑了。跟每次嘛，吃了都一样。这个要结束了，所以说，咱们今天的话题呢，也就是说，大家就是闲聊，嗯，闲聊。那么，因为什么呢？这个观点呢，因为每一个人和每个人的观点都不一样，这个要，就是针对自己的身体情况，对吧？所以说，初学说的辟谷啊，那么一周。那么第二年呢，再辟谷2周，那么我们人呢又说辟谷一天，嗯，辟谷一天啊就起到排毒的作用了，辟谷一天，但是呢我们，耀华老弟呢他是这个不提倡大家去辟谷去了，就说有些已经是瘦的皮包骨头了，你还去辟谷，对吧？那就饿的更是皮包骨头。嗯，对，以后可要到哪儿去要注意安全，因为到国外呢，那里老乡多不多？生蚝，多参加一下华人社团，少不要跟那些有心存不归的、土木不归的人，不要跟他们搅在一起。火车，昆明火车站那一次你也在呀？没有权益，啊，辟谷的含义真的没有，嗯，
21天一般是女性哦。那你说，哎呀，圣豪啊，你呀、啊，经常在热闹的地方。去深圳看球，回大理，啊，那你还算是比较幸运的。受伤了没有？在昆明那一次。哦，你刚好在二楼。所以说，男同胞没事要多锻炼身体，啊。要练一些这个传统的基本功，嗯，传统的基本功，遇到这种坏人坏事不要坐以待毙，该反击，该反击的时候一定要反击，嗯。我那时间刚好我在广州，嗯，我在广州，对。没，我是没在昆明，后来我听说的，嗯，哎呀，你这个是从深圳返回昆明，昆明再去大理，嗯，好了，苏学老弟，嗯，苏学老弟，我们很快就结束了。对，我是2013年吧，嗯，我最这个希望呢，咱们身边的特别是年轻人啊，那么还正在上的学，没事的多练一些武术功底，让自己结实，然后呢面对那些流氓歹徒，那么你就可以强悍。还是云南好，嗯，对。这两天呢，昆明呢就是，会下一些雨，啊。但是呢，没有前几天那么大了，没有前几天那么大，嗯。好的，那就赶紧学，学会东西以后赶紧回来，嗯，赶紧回来，我们联合起来，争取干一件大事儿，嗯。好吧，咱们今晚上的时间也到了。嗯，也到了，啊，对，回来了以后呢，我们争取干上大的方面去想，有你们在，那么我们就更有信心，好不好？嗯，你们掌握运营技术，我去拉赞助，好，好的，你搞几个编程出来，是的，最先进的电商编程。我不是这两天啊，在这个给大家说的星链有电，它是融入区块链的。我估计美国的不知道怎么样。香敏传奇你好，香敏传奇来了，老是不说话。